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坑坑。之前不是上映了剧场版《绯红的子弹》吗？简单描述下剧情，大概就是日本奥运会开幕会前，什么企业高管啊、源自他爸之类的有钱人接连遭到绑架。前酒厂员工黑麦威士忌，实际是事业单位 FBI 探员赤井秀一，和我们的柯南小朋友打配合，成功解决了案件。整部电影能惊呆牛顿的，除了柯南一脚踢出的足球能逼停高铁拯救体育馆外，还有秀一那千里之外的天秀狙击技术。今天我们就来扒一扒这位可以射穿黑衣组织心脏的银色子弹。先说一下秀一目前的年龄哈，目前出现了秀一回忆18年前他15岁的画面，间接推算出秀一33岁。由于有的怕涉及到时间推测，所以先提下年龄。让我们按照秀一成长的时间顺序重新认识一下这位别人家的孩子。赤井秀一在英国出生长大，爸爸赤井雾武，妈妈赤井玛丽，爸妈都是 M16 军情六处的特工，还有一个弟弟以及一个尚在妈妈肚子里的妹妹，一家人在英国过着富裕又开心的生活。可是在秀一15岁那年，一切开始变得不一样了。秀一的爸爸赤井雾武因为被卷入羽田浩司案后失踪，这个案件相关的细节在朗姆篇有说过，有兴趣的朋友自行观看哈。致力于调查案件的他爸赤井雾武察觉到了一些非同寻常的东西，然后给他妈发了疯你们赶紧躲回日本的消息后，从此人间蒸发。老爸失踪后，老妈就带着孩子回到了日本，秀一决定去美国留学，玛丽为了孩子的前途也没有考虑太多，就送秀一去了。之后妹妹矢良真纯也在秀一赴美留学之后在日本出生，弟弟秀吉被羽田家收为养子，随后改姓羽田。三孩子三个姓，也是为了避开孩子他爸说的惹不起的对手吧。秀一在美国待了7年，说明至少从高中起秀一就在美国念书。22岁大学毕业后，秀一瞒着家里拿到绿卡，加入了美国国籍，应聘 FBI。 不过对于加入 FBI， 玛丽一开始可是相当不同意，母子俩还为了这事大干一场。玛丽原本想着孩子长大了，大学都毕业了，作为长子可以回到日本帮他一起照顾家中的老二老三了，谁知秀一是为了调查父亲的下落才去了美国留学，计划加入 FBI。 玛丽更是要断了对秀一的经济支持，不过秀一会怕这些吗？7年的独立生活早已学会了贼多的谋生技能，能文能武的，还在酒吧兼职拉手风琴，估计是亲爸吧。玛丽无奈之下只能支持儿子的想法。秀一在经过了3年的实习经验积累后，以正式员工的身份加入 FBI。 秀一如愿以偿地找到了心仪的工作外，还找到了个女朋友，同时 FBI 搜查官的朱蒂。朱蒂官方盖章的28岁，比秀一小5岁，两人的经历极其类似，家中巨变都与黑衣组织有关，加入 FBI 都是为了调查事情的真相，手刃仇人。同病相怜的两人走到一起也是情理之中。那两人是啥时候走到一起的嘞？跳出回忆回到现在，秀一是在5年前卧底黑衣组织，也就是在28岁的时候，秀一和朱蒂已经是一对，此时朱蒂大概22-23岁的样子。朱蒂年纪轻轻就加入 FBI， 不过和秀一正儿八经考进去的可不一样，朱蒂以走后门进去的，能进 FBI 怎么说也要大学毕业以后才行吧。按照新一亚小兰啊、世良啊，都是17岁上的高二，大概都是在22-23岁大学毕业。朱蒂大学毕业后直接保送 FBI，也就是在朱蒂入职后不久两人恋爱了。不知道周年纪念有没有过，秀一就接到了上级任务去当卧底。接到任务后，秀一化名朱心大，故意碰瓷组织成员宫野明美，也就是宫野之宝的姐姐。艾莲娜和秀一的妈妈赤井玛丽可是亲姐妹啊，你们俩可是表兄妹。咋选上碰瓷组织里的边缘人物我也不清楚，直接去撩什么科学家之类有身份说得上话的不行吗？秀一撩上明美大美女后，跟明美说自己想加入组织，于是明美向妹妹志保推荐了秀一进场，后面才有了秀一在厂里发挥的空间，并且得到代号黑麦威士忌。秀一虽然说是利用明美，但是渐渐也真的动了心，加上一心只想捣毁黑衣组织的秀一那时心里完成任务比什么都重要，于是对朱蒂提了分手，我不能同时爱两个女人，真的是史上最招人爱的渣男。不过不得不说，厉害的人在哪里都能混得风生水起的。秀一在 FBI 是职场情场都得意，在组织也一样，一边和明美谈恋爱一边爬向高位。在秀一组织的卧底生涯中，有两个不得不说的同事，波本和苏格兰，这三人年龄相仿，还经常一起出任务，不过三人都是卧底，波本和苏格兰是老同学兼老同事，所以这两人互相知晓对方的身份。但是秀一啥也不知道啊，以为除了他，波本和苏格兰都是组织的好员工。有次任务苏格兰暴露了卧底身份，秀一正打算放他走的时候听到了脚步声，苏格兰惊恐之下二话不说就自我了断了，结果来的是波本啊。秀一又不知道波本也是卧底，只能硬着头皮说是自己杀了苏格兰。秀一也因为此次处决卧底进一步获得了组织的信任。波本心里那个恨啊，
从此以后两人再也没有一起共事，秀一也开始怀疑波本的身份。之后秀一在组织稳步发展，两个相爱的人之间哪能藏得住啥秘密，明美早已对秀一的卧底身份产生了怀疑，只是一直没有声张。直到两年前，也就是秀一31岁的时候，秀一已经在厂里混到小有名气了。在准备和秦九碰面的前一天， FBI 计划了抓秦行动，秀一主动向明美透露了自己的卧底身份。不过在行动那天，由于朗姆的干扰和警员卡迈尔的失误，行动失败，秀一卧底身份曝光，逃回美国重返 FBI， 叛徒光明正大的回去工作了，组织咋能咽得下这口气，于是派贝姐前往美国解决秀一，结果以贝姐行动失败告终。另一边，虽然说秀一的曝光没有直接影响到宫野姐妹在厂里的工作，但是她的离开直接影响着明美。从此之后，明美贼想带着妹妹脱离组织，去找秀一过上平凡的生活。于是明美找到秦九作为交换，明美答应去抢银行，成功之后和志保脱离组织，真单纯好骗啊，最后死于秦九手下。明美在行动前一天给秀一发短信，内容应该是成功了就在一起过普通的生活，不成功就托孤吧。明美的死加上依旧要深入对组织进行调查，秀一又偷摸着回到了日本，在日本街头发现了与志保神似的小女孩灰原哀，之后更是跟踪灰原得知其身份。满月篇里秀一和朱莉的对话里直接锤了她是知道灰原哀身份的。出于对明美的愧疚，秀一一边关注着灰原的动向，一边继续着 FBI 的工作。此时的秀一和以前不一样，之前无论手段铲除黑衣组织是第一目的，不过现在好像更感性一点。在红黑篇的时候， CIA 卧底基尔也就是水无莲奈被 FBI 控制，詹姆斯朱棣决定将他保护起来，等到基尔转醒后能提供黑衣组织的情报。秀一认为逮到的基尔口供作用不大，最好还是放长线钓大鱼，放他回去继续卧底。不过重返组织的基尔被秦九所怀疑，秦九要求基尔诱杀秀一，为了保全卧底基尔的身份，秀一和柯南设局假死，赤井秀一从此消失于世，随后以冲矢卯的身份登场，还直接以自家着火为由住进了新一家的老宅，继续保护灰原。果然活人永远比不上死人，明美走了，秀一还不忘护着明美妹妹，可怜了朱棣，亏得那么喜欢他，终究还是错付了。冲矢卯的身份知道的人不多，炸死计划后为其提供住所信息共享的柯南，提供变身装备的阿笠博士， FBI 同事詹姆斯、朱棣、卡迈尔，帮助自己隐瞒身份的工藤夫妇，弟弟羽田秀吉，另外还有三个身份的怀疑者，波本也就是安室透。波本甚至冲到冲矢卯面前直接对峙，不过在工藤一家的帮助下再次让波本产生了自我怀疑，应该是啊，怎么不是呢？还有就是自家小妹矢良真纯和前女友家小妹灰原哀，这两人都是通过秀一和冲矢卯高度重合的口头禅等产生了怀疑。到此为止知道秀一身份的都是红方人物，小伙子隐藏的可以啊，不过也是 BOSS 都管秀一叫银色子弹，身手好，能打架，技能上拥有神一样的枪法，王牌狙击手，可以命中700码以外的目标，职业选手般的车技，逻辑推理能力更是一流，还会乐器，也怪不得明美和朱莉都无法自拔了。秀一的时间线总结一下，15岁家中巨变返回日本，16岁到22岁7年美国求学时间，23到25岁 FBI 实习，25岁转正，27、28岁左右与朱莉恋爱，28岁接受到卧底任务与朱棣分手和明美恋爱，29岁同事苏格兰之死与波本势如水火，31岁卧底身份曝光之后重返 FBI。 以上就是目前秀一的故事线了，你们还想看哪位的人物故事介绍呢？欢迎留言讨论哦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